浅水湾，蔚蓝的淡金海洋公路，海天一线的景色一直都是北台湾著名的景区。位在淡金公路往三方向的浅水湾，拥有宽阔平直的沙滩，弯月形的沙滩美景和沿岸并存的景象，一直都是游客垂钓者们的最爱的去处。由于这里规划了不少设施，像是观景海堤、原木步道等，很适合在这里观景听涛。不论是白日的海天辽阔，亦或是黄昏的落日余晖，每一时每一刻每一景都让人为之着迷。此外，浅水湾细密平直的沙滩在夏日更是吸引不少戏水人群在岸边的水上活动，可说是丰富多姿。